横条 T 牛仔裤，简单朴实的装扮。他是来自大陆福建的学生陈凯翔，投稿征文比赛得到第一名，结果把获奖的10万元奖金全部捐给司马库斯部落。去参访司马库斯的时候，觉得因为司马库斯还蛮偏远的嘛，觉得他们的小朋友就很需要，应该是需要一些教育上的资源嘛，因为我自己也是从偏乡走出来的，所以 我知道教育让我走得更远，看到更多的，看到不一样的世界，所以我就想着那做一件小小的事情，力所能及的事情。陈凯翔来台2年半，他感谢台湾的教育让自己增广见闻，于是当他见到司马库斯的孩子时，他总觉得该替这个地方做点什么，写下了司马库斯的美丽与灵性投稿，他们忘了当初心中的承诺，全额捐出。而这些奖金，陈凯翔原本打算拿来当做出国当交换学生的生活费，现在可能把旅游基金捐掉了，那不过我觉得没关系啊，千金散尽还复来，就是反正我自己可以去打工啊，然后再看看实习啊，努力实习赚点钱，然后节省一点。以李白的诗句勉励自己，90后的他也想告诉外界，90后可不都是享乐至上。我觉得我看到身边很多90后也非常的有责任感担当，每一代可能都会有享乐的人，那每一代都会有敢于承担的人。陈凯翔以自身的行动证明90后也能发挥所长，替生命留下动人的篇章。记者李世健、严佩瑜台北采访报道。